谁叫张旭？他把张旭画上行。供销合作社。那么哥姐，你知道吗？啊，听不懂说啥呀？供销合作社是属于央企，挪地方。国家的一个企业。挪地方啊，挪地方。回来呀，回来够呛了，再说吧。啊，回来够呛。走啊！小狗说几句话，妈呀，狗要会说几句话，嘿嘿，这不狗有事呢，是不是？这嘎太冷啊！不回来了，回来再说吧啊！现在目前为止再说吧啊！目前再说吧啊！目前再说吧。这有点反光啊，有点反光了，这么来，坐着来，坐。卡吗？不是你们直播间卡吗？你们不是你们直播间卡吗？这不卡吗？那可能是你那边那个网的事儿吧？是不是？那可能是你那边的网的事儿，可能是你那边网的事儿。就对，我们就风大啊，就可能是我风大。这样等2天的，我拿那个麦去播，拿麦播。走两步哈啦，对，这边风太大了，啊！长得太可爱，你看他长得不像单身狗吗？你看看家人们，你看长得不像单身狗吗？你说长得愁眉苦脸的啊，长得愁眉苦脸，苦大仇深的，一天天的，他就这样，他就这玩意儿，哈啦的，不像，你像单身狗，哎呀，都说你是单身狗，啊，都说你是像单身狗，是不是？小奶了，可能是小奶了啊，这不是八狗，这是熊二啊，这是熊二，这我们二，你看牙你就知道熊二，你看牙就知道熊二，这边有没有云南的家人们？有没有云南的？我跟你讲，是在哪位？我们在云南曲靖。在这个洛尼山庄，我们在洛尼山庄呢，我们在山庄呢。大哥妹妹好久没直播，那这我好久没直播了，我都想你们了，我都想你们，就想你们那一夜。有牙吗？我跟你讲，你知道为啥牙小吗？他从小吧就咋的，他喝三花淡奶，就嘎的嘴一掰，嘎就呱就三花淡奶给他一顿吃，就一勺三花淡奶，夸这一顿雷，就这样的，是不是？可以啊，对啊。我问你没事，他都要张旭，是不是？直播间说不了，直播间说不了。有我云南来云南找我啊，宝贝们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你们说哈尔滨远，我上北京，完了说北京远，我上上海，说上海我上天津，这回我干云南了，我看你们还说远不远？那天谁说了？哎，那天谁说离我300多公里？哎，不对。说在昆明，完了我说我在曲靖，他说太远了，我说你还差到100-200公里了，真的。来沈阳玩，行，我去，哪里想去，对不对？你等4月份我上北京了啊，4月份我上北京了，上北京整我的自闭症儿童中心的，三花淡奶，对不对？跟三花淡奶我们的事，来今天哈安排。肯定上今天，肯定去啊，肯定去，去是肯定的啊，去是肯定的。完了还拍傻了，也挨打。这是圣莫纳啊，他看美女的，旁边有个美女穿小皮夹克，穿小皮夹克，看美女的搁这嘎达。你这有没有点神？看美女这么没神？你是当地的吗？不是，你是云南人吗？是云南人。哎，给你看云南美女啊！我直播间没有美颜啊！哎，那下午来那美女也是你们云南的，穿白衣服那个。是的。哎，你说的是我头回我第一天我来好天头回见云南美女，是不是？等不好意思走了，她也是干主播的。要说没身上这一方面，就我嘎嘎的，
啊。要说没深圳这方面我干啥，那能行吗？人家好看多哪嘎多呀？我去溜达溜达去。这是生不大，生不大。不好意思啊，你整一整没深圳就出来去。云南多少度？不知道多少度，反正我就知道可冷了。给我冻的大皮大虾的，给我冻的大皮大虾的。挺高的，1.60米多，1.7米，对吧？嘿嘿嘿嘿，上哪笑那么猥琐呀？你这些，哎，大鼻子给我冻来了，大鼻子给我冻来了。你干啥呢你？你好好的起来，起来了。一天天的，这成分撒娇了。哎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们这两天。我们这两天给这直播嘛，就有好看小姑娘，那家伙就往身上躺，啊！你在哈尔滨没冻成这样，真的，说句实话，我也哈尔滨我都没冻成这样，真的我也哈尔滨的，我哈尔滨都没冻成这样啊，没放哪儿了呢？真冷啊，真冷，哎，太冷了，这要有的话，走，咱上那个火堆旁边来。过来，上这来，上上火堆旁边来，上火堆旁边来，这我太冷了，啊，我太冷了，不行了，就给我冻嘚儿了都，给我冻的。我现在穿仨棉裤，我现在穿，你吃大哥呀你？你是不是有点吃大哥？我现在穿仨棉裤。我还觉得冷呀，啊，我穿仨棉裤我还觉得冷，你说这嘎达得冷成啥样吧？我这旁边两个火堆搁这嘎达，真事儿，我骗你干啥呀？我骗你干啥？就是他云南这边的冷是那种冷到骨子里的一个冷，冷到骨子里的冷，和东北的冷是不一样，完完全全不一样的冷。可能完了，他们说我不抗冻。